平安，欢迎您参与今天电视祷告会。暑假期间呢，家人常常出去玩，可能会去海边，可能呢到山上去露营，看到天上的星星。那我们今天要从海边的沙、天上的星来想一想，神要对我们说什么话。我们一同先来唱这首诗歌。每个人爱他，家就有光彩。珍惜，家就有甜蜜。每个人宽恕，家就有幸福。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就有幸福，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弟兄姐妹，在这个早晨的当中，我们一起来祷告，祝福我们的家，让我们的家里面充满神的爱，让我们的家里面不分春夏秋冬，日夜都充满神的爱在我们的当中。我们一起开口来祝福我们的家，我们一起开口来赞美主啊，谢谢你，主啊，你赐给我们一个甜美的家，主啊，你赐给我们一个喜乐的家。愿我们的家里面充满你的幸福，愿我们的家里面充满你的爱，主啊，愿我们全心全意来爱你，主啊，愿你的家里面，主啊，愿我们家的当中充满了你的喜乐，主啊，我们赞美你，主啊，我们宣告我们的家要有充满你的爱，充满你的幸福，主啊，我们一起来爱我们的家，因为主你爱我们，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赞美你，那这个当中主，我们宣告，主啊，我们一起来祝福，主啊，我们的家。每个人爱他，家就有光彩。每个人付出，家就不孤独。每个人珍惜，家就有甜蜜。每个人宽恕，家就有幸福。让爱天天住你家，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主啊，我们要来爱我们的家，主啊，不管在什么样的时刻、什么样的环境里面，我们都要来爱我们的家，因为主家是你所赐给我们的。主啊，我们要常常来祝福我们的家，我们要常常来祝福我们家中的每一个成员。主啊，从早晨到夜晚，
主啊，甚至睡前我们都来祝福我们的家，因为主，我们相信当我们祝福的时候，你的爱就从我们所祝福的当中永留在我们的家里面。主啊，让我们的家充充满满你的爱在我们的里面。谢谢你主，我们向你祷告，赞美颂赞荣耀归给你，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实在是非常欢乐，家应该就是这种感觉，不但是欢乐，而且是度假。圣经上跟我们讲说，家要常常去度假。嗯，啊，圣经我读过这么多遍的，没有读到这一段。来，创世纪二十二章，创世纪二十二章十七节，神对家的心意是什么呢？论福，我必赐大福给你；论子孙，我必叫你的子孙多起来，如同天上的星，海边的沙。你子孙必得着仇敌的城门。十八节，并且地上万国都必因你的后裔得福，因为你听从了我的话。这就是上帝对家的心意。上帝对家的心意就是让万国万族万民都因为一个健康的家而蒙福。弟兄姊妹说，等一下牧师，我比较关心是要去度假，那写在哪里？诶，刚才没有读到。上帝说，你的子孙，你要万国万民都因为你们而蒙福呢。你的子孙要很多，你的家要不断不断不断代代的延续。然后呢，像什么一样？像天上的星，海边的沙，这么多。各位，你去哪里看天上的星？你住在你家公寓大楼，跑坐电梯跑到顶楼，你就看到天上的星吗？你到101会看到天上的星吗？绝对看不到。为什么？光害啊，101本身就是一个光害。你盖那么高的楼，然后上面还有一个很亮的光，免得飞机撞到。所以你住在越高的楼，你坐电梯坐到101层，我保证你就看不到星星。这逻辑不对。你以为我坐得越高离星星越近就越看得到？错。光是我们的电梯的光，大楼的光，就让我们看不见星星。不是星星不在，是我们看不见。所以如果你要跟你的儿女讲这一段经文，你要去哪里讲？当然不能够在那种大厦电梯，不可以。我们就把它带到山上，带到原住民的部落，然后躺在那边，哇，满天星斗，你就带到拉拉山，那边有一个方舟的教会，顺便呢吃一点水蜜桃，对不对？然后在那边说，哇，你看孩子们，神要赐福给我们，以后哦，爸爸会老哦，爸爸老了以后呢，你们要继续，你们继续，然后我们的子还有子孙还有孙，我们的儿女将来我们在天国的时候，我们一整个家族聚会，你知道有多少吗？来抬头看一下，像天上的星星这么多，他们就懂嘛。我们都不带孩子出去度假，每天刚刚功课功课功课，补习补习补习，讲天上的星海边的沙，他完全没有 feel 嘛，他只有知道他的功课像天上的星海边的沙那么多而已啊，他知道他的压力像天上的星海边的沙这么多而已啊，他从来不觉得上帝的福分是这么多的。海边的沙去哪里看？当然去海边看，不然去哪里看？当然要把孩子要带到山上，要带到海边嘛。所以靠近山的，靠近水的，这些孩子将来都是健康的。这些亲近大自然的，他们的心都是开阔的。所以当上帝跟亚伯拉罕说的时候，亚伯拉罕绝对不会跟上帝说，啊，上帝，这个我没看过海呢。那不会的。住在台湾的朋友大概很难想象，我们很难想象有人是没有看过海的。台湾因为是一个岛，我们基本上每个人都看过海。但我在纽西兰宣教的时候，有一次我们到南岛的一个米佛峡湾，那个是一个很美丽的一个峡湾，然后我们就坐着船出去看沿途的风景。然后在船上，当然这些游客彼此交谈，遇到一个德国的家庭。这个家庭我们就问他说，哇，你们从德国来？他说，对，我专程带我的孩子来看海。我当时听得有点傻眼啊，你这么远到这边来看海啊？他们就想说，对，因为呢，我们这种背景在欧洲内陆的时候，他说我们很多很多我们的儿女，我们住在欧洲很内陆，因为欧洲很大，
他说如果没有专程带他们出来的话，他们有的人他们是一辈子没有见过海。他那天几个小朋友，他说我们的孩子们他们是没有见过海，所以呢我特别带他们呢来看海。弟兄姊妹，如果我们不带我们的儿女亲近大自然，他们里面很多的美好的能力都会渐渐的失去的。如果今天我们不断不断的只是重视他们的课业的表现，我们重视他们的才干才华，我们却不耕耘他们的心灵，有一天老的时候，我们的儿女连要孝顺都不知道怎么孝顺，因为他跟我们之间很少有过这样的甜蜜的回忆。如果今天父母亲是常常带孩子出去玩，去接近大自然，这个孩子长大以后，他一定是很孝顺你，他一定是跟你很亲呢、啊，因为那个很自然的一个感情。我记得我女儿那时候在纽西兰的时候，有一天跑回来跟我说：“爸爸，我的同学搬家了。”我说：“你搬家有什么好奇怪？我们也常在搬家。”他说：“他们把他们的房子卖掉，然后去买一个露营车，现在全家就住在那个车里面。”我说：“啊，他们搬家是这样搬的？”他说：“对，因为他爸爸说周末常常出去玩，周末都不在家，家的使用率不高，哦，就直接全家住在露营车。”然后一到周末车子就开到哪里就住在那边，他们的思维是这样。他说我同学他爸爸说，趁他现在还读国小的时候，现在呢还很需要亲近大自然的时候，他们不想住在一个不会动的家，他们直接住在一个会动的家。真是酷啊，他们的思维真的是不一样啊。那这样子，天上的星海边的沙就成为一个具象，而不是一个虚拟的东西。当我们跟我们的儿女常常在神所造的天父世界里面在互动，老了以后，就算我们自己已经不太记得了，我们的儿女跟我们的关系还是会很好。因为我有时候去探访一个老人家，80几岁，身体非常好，因为他以前是军人，你知道吗？那个都是身体练过的，但是呢，智力在退化，所以不认得人。甚至到后来，一开始自己孩子还认得，后来不但孩子不认得，连太太都不认得。所以有一天发生一件事，他要睡觉的时候呢，他竟然叫那个照顾他的慰劳那个外劳啊进去陪他睡。哇，他太太就觉得怎么可以这样啊，你开什么玩笑？然后就问他说，你干嘛，你叫他陪你睡觉啊？这老人家说，我很可怜啊，我孤苦无依啊，当你一个人到台湾来啊，我跟着军队来啊，都没有，我没有家庭啊。太太想说你没有家庭，就问他说，那你老婆呢？啊，什么叫你没有家庭？我老婆死了。他太太还是跟他讲话说他死了。太太就问他说，那我是谁？ 你是我姐。我什么时候我变你姐了？亲爱的朋友，当我们跟我们的家人有感情，同甘共苦，有一天他不认得自己的老婆，这老婆还是叫他老公，你听得懂吗？他不认得自己的小孩，孩子是叫他爸。他不认得自己的孙子，吃饭的时候说，这些小孩哪来的啊，怎么那么没礼貌啊，他完全就搞不清楚状况，孙子还是叫他爷爷。我们生命的价值是什么？生命的价值不是由收入、地位、名片上的头衔决定的，是由我们家人之间有没有感情决定的。所以上帝赐的福是什么？上帝赐的福就是家人之间生命会不断的延续下去。我们就老了，我们连自己是谁都不记得了，很多东西都不记得了，但我们的血液却留在我们的儿女身上，他们用另外一种生活方式继续活着。我们不用强求他们活的方式跟我们一样，我们只需要，我们刚读的经文里面说，只需要照着神的话，只要我们的儿女都活在神的话里面，神自然会带领他们怎么活在下一个时代，神自然会带领他们怎么活在22世纪、23世纪、24世纪，直到主耶稣再来。所以只要他们活在神的话里面，神就亲自教导他们。所以每一个家都需要能够回归到神的心意里面，那就是每一个家都是健康的，都是关系亲密的，都是生命不断的延续，是彼此祝福的，是传承的。而且每一个家都对社会有一个责任，
就是让万国因我们而蒙福。也先不用说万国，我们先把邻舍顾好就好了。这个社区有没有因为我们家而蒙福？这个大楼有没有因为我们家而蒙福？这就是每一个基督徒父母我们要负担的责任。教导我们的小孩子在电梯里面向人问好，见到长辈要问安，而见人提重的东西要分担，要主动的要打招呼。这就是基督徒家庭的特色。不管这个社会的家是怎么样，身为基督徒，我们看到圣经里面说的，说家是蒙福的地方，我要赐福给你。所以基督徒要常常家人要聚在一起，我们要常常把神的话语交给他们，而且尽量的是在一个轻松的自在的环境里面，而不是妈妈拿着那个鸡毛掸说背创世纪第一章第一节，约翰福音第一章第一节，太初有道，背不好是不是？背不好伸出来打两下，那神的话对他来讲就没有意义了。所以你看到上帝对亚伯拉罕说，你的后裔要像天上的星，海边的沙，其实那是一个很温馨的画面，那是一个上帝把他的创造的世界的美好向他们呈现出来。神说你看我造的世界这么美，看到没有，天上的星，海边的沙这么柔顺，你到海滩去的时候多么的轻松自在，跟大海在一起的时候你多快乐。神说家人在一起多么快乐，家人在一起多么温暖，家人在一起多么满足，家人在一起多么温馨，这才是最重要的。一个人没有家就什么都没了，家就是一个人存在的心脏，家停了就是你心脏不动了，那你所有的外面做的事工你都不会觉得有价值有意义，你都很空虚的。所以家庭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在这一整个礼拜我们都在为家庭祷告，因为太重要太重要太重要了。所以在这时候我们要邀请所有的朋友，我们也一起来为我们的家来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说，主啊，家是蒙福的地方，我们就求主能够透过家庭翻转社会。今天我们变成整个社会的问题从哪里来的？从家来的。我们要把这个顺序倒过来啊。今天因为家的破裂带来很多社会的问题，所以我们先来祷告说，求主透过恢复家修补家，然后整个社会也就被翻转过来，社会风气要改变，我们的儿女要不自私，就要先从我们住的公寓社区，就从我们住的大楼，就从我们住的环境，从我们的邻舍就要开始。所以求主兴起每一个基督徒的家都成为这个社会的光跟盐，每一个基督徒的家都成为这个社会的一个美好的一个证据，我们能够让万国万民因我们而蒙福，不是因我们个人，是因我们的家而蒙福，因我们的后代儿女而蒙福。所以基督徒要看重教育，基督徒看重婚姻，基督徒看重家庭的价值，并且以此来翻转社会，以此来影响社会，这就是我们的使命。我们大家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主，我们要一同来仰望你。哦，主耶稣，主耶稣，求你来眷顾。哦，主啊，求你来保守。主啊，主啊，求你来陪伴我的时候。主啊，主啊，舍己，我就要在我们中间。主，来赐福我们的社会。主啊，透过家庭来翻转我们的社会。主啊，你透过家让整个社会来改变，让基督徒的家满有荣耀，让基督徒在社区有影响力，在居住的地方有影响力。主啊，让我们的社会有影响力，就是赐福每一个基督徒的家。主啊，让我们这个家。主，我们赞美你。是的，主。家庭就是整个社会国家的根本，是主啊，所以我们宣告，主啊，家庭要成为这个国家社会的光跟盐。主啊，我们宣告在家庭的里面，主啊，要活出基督的爱。主啊，你的爱永流，从家庭开始永流，整个社会整个国家就永流在你爱的江河当中。主啊，我们宣告，主啊，我们的家庭不仅仅只是成为一个社区的，要成为整个社会的，成为国家的祝福，成为列国的祝福。主啊，你祝福我们的家，主啊，成为榜样，让我们的家庭从我们自己开始，成为这个家庭里面很重要的一个源头，让我们来吸引整个社会整个国家看见家庭因着基督的爱
主啊，整个国家整个社会就被翻转了。主啊，我们祷告，主啊，在这家庭的当中有一个恢复的工作。主，你恢复我们的家成为你的工作。主啊，当我们从家里面开始恢复的时候，主，我们的国家我们的社会也就开始翻转了。主，我们相信你，我们赞美你，祝福在我们的家庭里面。是的，奉耶稣的名祷告， Amen。 既然家这么重要，而且家是一个家会影响万族万民，我们就要特别为华人的家庭特别来祷告，我们也为全球家庭祷告，但是我觉得我们特别要为华人，因为华人是散布在各地，那华人传统我们是很看重家庭的，我们求主来赐福，我们为全球的家庭祷告，然后我们特别为华人的家庭祷告，希望华人家庭成为全球世界各地家庭的祝福。因为当全球尤其是西方社会的家庭在瓦解的时候，求主兴起华人，特别是中国大陆许多的这些家庭，他们也是都有问题，我们求主让我们传统的这个家庭的价值在这当中被保守，让我们能够成为世界的祝福。我们就一起为着全球的家庭这个观念，求主继续坚固，让全球都知道家庭重要，并且让华人的家庭成为全球家庭的榜样跟祝福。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来为着全球的家庭来祷告。主啊，求你来带领，主求你来眷顾，主我们要求你来赐福，我们要为华人的家庭祷告，为中国大陆的这些家庭祷告。主啊，你让中国大陆的这些你所爱的我们的同胞，他们看重家庭，让传统家庭的价值在当中蒙保守。我会用这样的方式来想破坏，但主你要保守我们自己，主你要恢复全球的家庭，主啊，在西方世界里面，主让他们可以看重家庭，主啊，让他们也能够效仿我们在东方，让华人的家庭成为全球的祝福。爱我们的阿爸父，我们谢谢你，你让华人这个民族特别的领受了主你独特的心意，我们非常的重视我们的家庭。主啊，这样子一个美好的传承，主，但是在现在这样子的社会面临非常快速的这样子的改变，主啊，我们看见不仅仅是全球，在华人的社会里面，家庭的这样子的结构也慢慢的在瓦解在改变中。主，恳求你帮助我们，你的宝血来遮盖我们。主啊，让我们再一次的持守住从主来这样子的教导。主，我们要更加的重视这个家庭，因为主，这是你所设立的。主啊，我们渴望看见每一个家庭都被你来恢复，都被你来医治。主啊，你的能力覆庇我们，你的爱充满我们，再一次的恢复每一个家庭成员的角色，每一个人想要承担的责任。主啊，我们彼此互相的用爱来彼此担待，互相的接纳。主啊，帮助我们恢复我们华人的家庭在这个社会里面所应当承担的责任，而且要将这样的祝福传递到许许多多全地的家庭。主啊，帮助我们，你真的是成为我们家庭的主，你的爱要充满在我们的当中。感谢赞美主，听我们的祷告。所以我们要特别纪念许许多多在家庭里面遇到很多很多伤害痛苦的人，因为有很多破碎的家庭。大家也知道台湾很多的单亲的家庭，我们不是要谴责这些家庭，我们是要扶持这些家庭，他们很需要更多的人去关心，更具体的去帮助。所以我们就为着许许多多这些有困难的家庭来祷告，我们也求主来医治很多家庭里面有发生一些家庭有暴力的，家庭里面甚至有性侵的，家里面有一些有经济困难的，家庭有破碎的，家庭不完整的，家庭的功能没有办法发挥的。我们这时候特别为着所有这些有问题的祷告，求主让他们在一个受伤的家庭出来的时候，他们会去寻求医治。求主让他们在他们的困难出来以后，他们不是一辈子活在伤害阴影当中，而是他们就更看重家庭的价值，就更看到家庭的可贵。我们也遇到有弟兄自己的父母亲其实是婚姻有问题，可是这个弟兄他就从里面看到说，他说我将来的婚姻一定不要这样，我一定要建立一个基督化的家庭。所以我们从困难当中还是可以火中抽出一根柴，我们还是可以从一个有问题的家庭当中建造一个荣美的家庭的。所以我们求主医治这些受伤的人，让他们从受伤当中反而变得刚强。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主，我们要来为着所有这些破碎的婚姻家庭祷告。主啊，这些家里面有问题的，这些有言语的暴力、肢体的暴力，常常吵架，有各种困难痛苦。
主你要在当中，你来医治，主你要在当中，你要来恢复，主你要在当中，你要来工作，主啊让人心归向，主啊让人心在这个过程当中，主他们可以来经历，主啊主啊保守我们，主保守每一个人的家，主让我们在一个有限的家长上却能够依然经历到你的大能，却依然能够来经历，依然看见你的荣耀充满家里，主啊我谢谢你，赞美你，主啊你是大能的医生，主啊你是医治我们肉体生命的，主啊更是医治我们心灵破碎的，主我谢谢你，主啊我们把这些家庭破碎的各样的环境或者是各样的关系不好的，主啊的家庭交在主你自己的手中，主啊主啊我知道你在乎，主啊你也看见，主啊这些许多在受苦的人的生命当中，主啊主啊也许因为许多的因素，可能是原生家庭，可能是经济的压力，可能是各样的诱惑，各样的捆锁，各样的恐惧的一个拉扯，主啊但主唯有你自己能够来医治这些的家庭，主啊你也帮助我们弟兄姐妹用我们真实的力量，主啊实际上的帮助来祝福这些的家庭，主啊你帮助我们接纳他们在教会里面，主啊你帮助我们让你自己的爱能够进入到这些的家庭里面，主啊我也知道，主啊这不是一个绝望的事情，主啊乃是主我们说我们盼望看见许多的人因为这些的环境，主啊他们能够来到主你的面前，主啊这能够成为一个家庭翻转得到福音的一个机会，主我谢谢你，赞美你，主求你亲自的来医治，主啊你也真是来做那个人手主啊所不能做的事情，主我谢谢你，主你原本设计家是多么的美，主这个家是像海边一样，这个家是像天上的星星一样的灿烂，并且照亮那些黑暗中的人，所以主我们求你来恢复所有的家庭的荣耀，主特别人心里面对家庭的盼望要先被恢复过来，当我们的里面的盼望醒过来，我们的做法才会跟上来，求主赐福，也让所有的这些在家庭里面受伤的人能够在真理当中被医治，在神的大能当中被看守保护，主许多还没有成家的，求主你教导他们为成家做准备，主啊你帮助许许多多这些基督徒在这个社会上建立一个容神一人的家庭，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们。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